你会开始觉得没睡饱，而在工作上无法集中注意力吗？你会被家人抱怨在睡觉时打呼很吵吗？我们从小就被卡通误导了，打呼其实并不是睡得香甜的表现，打呼声所代表的其实是呼吸道阻塞的警报声。这就像吹奏乐器一样，当气流通过狭窄的地方时，就会发出声音。因此，打呼代表的是呼吸道气流受阻，而呼吸道气流受阻会造成低血氧与睡眠干扰，久而久之将严重影响健康与脑部运作。你好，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，我是马永昌医师，我会在这里分享许多有关呼吸和睡眠的科学方法，来帮助大家呼吸顺畅，睡得更好。今天这集内容，我们要跟大家介绍打呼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法，让你和家人从此告别打呼的困扰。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是极为常见的睡眠障碍，大人和小孩都会有。如果忽视不处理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许多慢性病的发生，如高血压、心血管、糖尿病、胃食道逆流、失智、忧郁症等，并且会大幅提高死亡率。因此，睡眠呼吸中止症被称为疾病之母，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如果能有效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你不仅可以控制这些慢性病，甚至可能逆转。睡眠呼吸中止对于发育中孩童与青少年的伤害更大，它会让脸型变丑，甚至还会降低智力与学习能力，出现情绪不稳、过动以及发育不良等问题。今天这集的内容主要是针对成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治疗方法。关于孩童与青少年的治疗，我们之后会再做一集跟大家分享。如果你去大医院的睡眠中心接受相关治疗，你可能会陷入一种两难的局面。治疗的选项会跟你遇到的主治医师科别极度相关。睡眠的问题相当复杂，往往横跨多个不同医学领域，因此一直以来，睡眠中心的医师是由部分相关领域的医师采取跨科别的模式来担任。也就是说，你在睡眠中心可能遇到的医师会有耳鼻喉科、神经内科、胸腔内科，甚至精神科等。美国著名的心理学家马斯洛曾说，当你手上拿着榔头时，每个东西看起来都像钉子。如果你遇到的是耳鼻喉科的睡眠医师，他可能会建议你要手术；如果你是遇到精神科医师，他可能就会开安眠药给你；而如果你遇到的是内科医师，他可能会建议你戴连续性阳压呼吸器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手术有效吗？耳鼻喉科最常做的手术是悬雍垂颚咽整形术或舌根手术，也就是把你的悬雍垂、软腭以及舌头切掉一些，来减少呼吸道的阻塞。很不幸，这类的手术预后并不好，许多患者都有开过这类手术，而他们的故事都大同小异。术后有1个月的极度疼痛，大概2个月无法正常进食，然后1年后发现手术没有什么效果。那持续性正压呼吸器有效吗？睡眠中心另一个常见的治疗选项是持续性正压呼吸器。CPAP 其实是相当有效的治疗，但呼吸器需要你在睡觉的时候全程佩戴呼吸面罩或鼻罩，这也是大多数人无法适应的原因。据统计，大约只有1成的患者能够长期佩戴呼吸器，而剩下90%的人则因为无法佩戴，又没有可以接受的治疗选项，最后就什么都没有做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真的无解了吗？有没有比较令人可以接受的解决方案呢？止鼾牙套的使用最早可以追溯到1923年，当时一位法国小儿科医生遇到一些患有小颚症的婴儿，因为舌头后倒而无法顺利呼吸，为了帮助这些小病人，他设计了一种口内装置，这样婴儿的舌头就不会阻塞呼吸道了。这种简单的想法成了止鼾牙套的最早雏形。2005年时，美国睡眠医学会的临床指引开始将止鼾牙套
作为打呼患者的第一线治疗方案。止鼾牙套有很多种不同设计原理，其中被认为最有效的设计是下颚牵移装置 （Mandibular Advancement Device） 或简称 MAD。透过将下颚向前移动，MAD 可以改变舌头和喉咙后侧的软组织张力，这样可以增大呼吸道的空间，防止睡眠期间舌头向后坍塌，从而保持上呼吸道畅通，并减少打呼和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。由于采用其他设计原理的止鼾牙套，它们的效果和舒适性多半不如下颚牵移装置，因此我们在影片中提到的止鼾牙套指的都是 MAD。如果你在网络上搜寻止鼾牙套，会出现各式各样的矽胶牙套或竹咬式的热塑性牙套。这类牙套主要是用于运动防护，如运动选手佩戴的护齿套。对于这样软性材料的牙套，已经有许多临床研究显示，它们无法有效地打开呼吸道，当然也无法改善缺氧的状态。甚至有些患者佩戴后的睡眠数据反而是恶化的。由于每个人的齿列与呼吸道阻塞位置都不一样，因此有效的止鼾牙套一定都是客制化的，而且是能够调整的。允许使用者自行调整的牙套比较符合人体工学，佩戴起来也比较舒服。有一篇研究追踪了172名使用止鼾牙套治疗5年后的患者的健康情况，并发表了研究结果。结果显示，使用止鼾牙套后，患者的睡眠呼吸中止指数 AHI 显著降低，而在使用5年后，超过半数的患者可以维持在极佳的数据。至于使用情况，5年来愿意每晚使用止鼾牙套超过6小时的患者，比例高达 91.3%。可见患者对于止鼾牙套的适应性和满意度极高，甚至在5年追踪结束后，仍有 96.5% 的患者希望继续使用止鼾牙套进行治疗。而另一项系统性回顾和综合分析研究发现，长期使用止鼾牙套能显著降低血压。使用止鼾牙套的患者，收缩压平均降低 4.3 毫米汞柱，而舒张压则平均降低 7.75 毫米汞柱。这些数据和案例都表明，止鼾牙套是一种有效且耐受性良好的长期治疗方案。当然，并不是每一位患者都适合使用止鼾牙套。如果你是重度呼吸中止症患者，又有肥胖、糖尿病或心血管问题，这时正压呼吸器暂时还是你的唯一选项。这是因为舌头和颈部的脂肪太多，止鼾牙套无法推开呼吸道。但也不要气馁，你可以采纳阶段性的治疗策略，先遵循医师的建议，开始减重及改善生活形态，你还是有机会能够摆脱正压呼吸器，改戴止鼾牙套哦。长期使用止鼾牙套可能会引发一些副作用，像是咬合改变，或造成部分患者有颞颌关节症候群的情况发生。如果您在使用止鼾牙套后感到下颚关节或脸部肌肉紧绷，可以尝试以下的舒缓运动来缓解不适感。步骤1，将下颚尽可能向前向后来回移动，持续5秒。步骤2，将下颚往后缩，并缓慢吹气吐气，持续15秒。建议每天至少进行2次运动。若运动时有任何不适，请停止运动并适当休息。若您的下颚不适感仍未改善，请尽速咨询牙医师，并暂停使用止鼾牙套哦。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，之后的节目我会继续分享更多让你能好好呼吸、睡个好觉的影片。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是马永昌医师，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